福州警方在例行检查当中发现一位醉驾的驾驶员，这位驾驶员被拦截下来之后呢，让他吹气啊，做各种检查啊，他都是拒不配合，而且玩起了这个沉默啊，玩起咳嗽，战术性的咳嗽，就一直不配合执法啊，不提供自己的身份信息啊，甚至于把自己的家人叫来。当然，他不会叫他老婆了，因为他说我就怕我老婆知道这个事儿啊。但是他把他哥哥叫来，他哥哥叫来以后呢，也是跟警方求情啊。警方说，你看在他就是一个小孩儿，他不懂事，他是个小孩儿啊，这个放他一马是吧？结果这小孩46岁了，所以你想想，他哥哥也应该40-50岁的人了啊。说这46岁的人小孩啊，这个确实，你说被查到，所以喝酒不开车啊，开车不喝酒啊，一旦发生这样的事情啊，这个蛮尴尬的啊，这个要战术性的咳嗽一下。